岸新闻焦点、焦点时事探索、两岸互动交流，请听中央广播电台新闻部制作的《两岸 ING》。听众朋友你好，我是黄丽杰，欢迎收听两岸ING节目。自从美国总统川普4月2号宣布向外课对等关税，而且说这是解放日之后呢，国际经贸秩序似乎出现了混乱哦。那么在所有备课国家当中，包括我们台湾、日本、韩国、越南等等，几乎所有国家都希望能够有机会跟美国来协商谈判。那中国呢，好像是唯一例外，而且还有些看来像是对抗的动作。就是像中国大陆领导人习近平，他上周访问东南亚，而且目的呢，应该可能就是集结一些力量应对吧。这是在今天我们等一下要谈的第一个议题。至于谈到路跑，我们听众朋友是不是也有机会，也蛮有兴趣来参加的，跑这马拉松哦。过去10年下来，像路跑风潮可以说是席卷我们台湾，相当的健康哈。不过谈到这机器人上阵，这是在北京，挺新鲜的，很好奇究竟怎么样来比赛呢？好，另外呢，谈到这个天灾，像地震、台风都是台湾民众所需面对，可以说生活的日常。那中国大陆呢，刮起大风，究竟风力有多强呢？留意到一个讯息，这逼使中国大陆的大众交通工具可能有需要的话就要停驶了，那民众也会显得有点惊慌。好，我们这些议题今天连线人在北京的中央社特派记者谢宜璇来谈他的第一手采访观察。欢迎宜璇，你好。丽姐姐好，听众好。好，我们首先先来谈有关美国向很多国家来课关税。那我们提到习近平他安排国事访问，今年第一站就是东南亚。那所谓的大国来说，不无政治面所传达的讯息哦。在这次短短5天访问越南、马来西亚跟柬埔寨，犹如旋风一样哦。我的节目当中有访问台湾的学者，观察是认为在美中关税战之下，习近平呢也特别安排在这样的一个时间点，用意呢不在巩固跟东南亚的关系。那我们倒是要来换个角度看，中国大陆学者怎么样来看习近平这一次的东南亚的访问之行呢？宜璇。对，我们这边就是有访问一些北京啊，然后上海其实也有访问学者，但其实比较多的讨论面向是说，其实这次习近平出访东南亚3国，大部分的原因或者是说他的起头应该是说，他其实去年可能就已经在规划这些行程，只是刚好遇上了关税战，因为其实一个国家主席可能要出访其他国家，前面会有很多的前置步骤，所以他们会觉得说这个只是刚好碰上了。那碰上了之后，大家也是在观察说，那这次习近平出席这个东南亚3国，是不是有释出一些不一样的味道，让关税战有不一样的走向？对，我想呢，这个蛮重要的。在上周节目当中，我的节目呢有稍微提到，就是说时间上的一个凑巧，大国的元首访问，要做一些安排，不要说中国大陆、台湾，我们的元首出访也都要大家谈妥了，时间安排好了。但是5天的行程的确是有点短哦。我想在这边也做一点补充哦，就课高关税，台湾是遭美国课32%的关税。上次跟宜璇连线的时候提到，美国对中国的进口商品课征的关税呢，已经达到了100多，不过最后我们最终看到是245哦。那中国大陆国台办之前就说，其实像我们台商方面也会有些影响。那特别提到台商，原因是我们台商在东南亚也有一些投资。那至于谈到就是这些国家课的关税非常的高，像柬埔寨被课49%，越南46%，马来西亚呢是被课24%。那到这些国家到底有谈了哪些？其实中越方面有一些联合声明，那也谈到了未来会对接一些产业方面或投资，包括铁路啦、公路啦、航空啦等等这些，希望产业链能够多
连接起来，来供应链稳定畅通，也要拓展5G 啦、人工智慧、绿色发展等新兴领域的合作，同时要以新质生产力来赋能两国全方位的合作格局。那至于在马来西亚部分也谈了一些有关经济方面的合作，柬埔寨的部分也是有像涵盖人工智慧、发展援助、海关检疫、卫生新闻领域等等。那刚才于璇有提到，就是说这些国家跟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有包括元首的会见哦。那中国大陆学者会怎么样来看这3个国家他们所呈现出来一种，当然已经是欢迎的，但是政治讯息上有没有什么可以多去解读的呢？可以从2个面向来。第一个面向是说，这些学者观察到这3个东南亚国家可能会比较想要倾向低调一点，因为他们怕说他们跟习近平会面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比如说比较大张旗鼓的一些行程或是什么，可能会让美国觉得说，你是不是有意图想要靠拢中国？那这样我们正在谈的对等关税谈判是不是会有一些变动？因为现在川普就下令暂缓，就是90天对等关税，所以其实各国都有跟川普在一些谈判有一些举动，所以他们其实现在东南亚3国给学者的感觉有点像是说他们其实还在观望，当然是欢迎习近平来参访，但同一时间他们也不想要让这个参访太高调，因为太高调的话川普可能会觉得说，那在对等关税谈判是不是可能又要再多加一些条件，或者说再多给你们一些限制，因为川普在这场的关税战中最主要想要打击的对象就是大家都了解应该是中国，所以当你跟中国太靠拢的话，那是不是我应该会再多给你一些惩罚？第二个方面就是说学者会比较认为说习近平出访这个东南亚3国，它比较有一点像是例行的拜会，因为其实这3国去年可能都有派比如说主席或者一些高级官员到中国访问这样子，所以这有点像是说你来访问我，那这次换我访问回来，所以这次谈的很多协议基本上都会有一种比较学者是称 ambiguous agreement， 就是有一点模棱两可的协议，所以这些协议也没有为2国的关系带来非常大的进步或者是说退步，只是维持让2国的关系在同一个水平上面，所以其实这次的参访有一点像是例行公事，但是对2国的关系并没有太大的进展。好，这后续我们再来观察，就例行的一个拜会，那3个国家显得低调，原因就是这3个国家会跟美国来进行进一步的关税谈判哦。刚刚有提到像越南，还有马来西亚跟柬埔寨，那后续会来谈的是什么呢？像柬埔寨呢，被课49%的关税，他立刻就把对美国的关税降到5%，那出口大国越南被课46%，也已经喊出关税直接就归零了。所以学者是观察这3个国家当然欢迎习近平来访，但是对于双方所签署一些协议有可能还是模棱两可了，未来还是要再继续的观察。那很有意思的是，不同的角度的观察，我看到媒体也有整理出来像这样的报道。新加坡前总理李显龙夫人何晶呢，最近在脸书转发新国评论平台一篇文章，内容是指出习近平执政12年来他的表现其实有点像是所谓的这黑帮老大我希望关税战受害的东南亚邻国把他当成朋友跟伙伴，展开魅力攻势，显得有点古鸡可笑了哈。我想这也是不同角度的观察，但是重点在于，我想美中关税战现在是全球都在紧盯，何时可能会有双方的谈判代表会坐下来进行协商。在美国总统川普第一任期的时候，当时2020年还签了第一阶段贸易协议，那这次关税双方所课的非常的高，很惊人，都是3位数那是不是有可能再谈判呢？这是目前大家所关注的一个焦点。好，这是在节目的前半阶段第一个议题，我们首先谈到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上周前往东南亚访问，那么从政治面或是未来跟这3个国家的经贸的
投资合作是不是会有一些进展呢？我们后续也会持续来观察。好，稍后节目后半阶段呢，我们等一下要先来谈的是这个机器人的路跑，这蛮特别的哈。怡璇到了现场来采访，我想会观察到一些非常有意思的，令大家可能意想不到的一些情况，跟我一样好奇。那么稍后就来听怡璇怎么说。今天的新闻就是明天的历史，探索两岸间的焦点时事，尽在《两岸 ING》节目。央广的听众朋友们，台湾10大经典小吃票选与短文活动开跑啦！台湾美食闻名全球，哪一道小吃最能代表台湾？现在就到 RTI 官网投下你宝贵的一票，选出你心目中最爱的台湾小吃，写下50到100字的短文，分享你与台湾小吃的难忘故事，就有机会获得台湾特色精美礼品。台湾10大经典小吃详情活动资讯，请洽 RTI 官网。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听众朋友继续收听的节目是两岸 ING， 节目持续连线人在北京的中央社记者谢怡璇。那我们现在就要来谈这个机器人跑马拉松。还是多补充一点，台湾路跑活动到底这10年下来有多么的兴盛哦。其实大概在2014到2015年间，哇，就大量的成长。那举办场次大概2015年最高来到663场一年当中哦。那之后几年也都维持在每年超过500场的赛事。那事实上在这个部分，我们也都非常欢迎中国大陆的民众来台湾观光，可以参加我们的路跑活动，也是目前我们在旅游业的业者呢非常欢迎的。好，重点来谈这个机器人跑马拉松。机器人进入我们的生产线还有服务行列，真的不是新闻。像电动车，我看见组装一些画面就看到了机器人代劳。餐厅的服务，台湾跟中国大陆都有。不过竞赛呢，这个拟真的人形机器人，哇！我看到怡璇这次特别去采访了这别开生面在北京的这场机器人路跑活动，你拍了蛮多照片，就看到这个机器人哦，有很多的这个造型看起来蛮特别的。那这个是欢迎在北京的所有记者都可以去采访吧？我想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应该算是全球第一个吗？是这样子吗？因为在台湾是还没有啦。对，就是中国这边就是主打说这是全球第一个机器人半马，然后那天有超多的外国媒体，然后一到现场的时候，快跑去那个起跑线那边抢机位，然后拍完起跑线的时候再快点跑到终点线，反正大家在抢，因为这个他们的赛道设计比较特别，因为它其实本来是也有人类选手参加，也有机器人选手参加，所以它其实是有2个赛道，所以你如果要拍机器人的话，就只有一边的赛道可以拍，就是赛道的左侧你可以拍到它，因为你站在赛道的右侧就会是人类选手的跑道，所以基本上媒体要卡位要厉害，就是要快点跑到最前面，然后只能卡其中一侧的位这样子。哇，好辛苦哦，大家都争着要采访这个新闻，所以不只是台媒，外媒也很多人。其实还可以看到，就是你真的这个人形机器人，中国大陆在制造这块有多么的进步哦。好，那这是一个半程的马拉松是吗？对，20到21公里，跑得蛮远的。但是有时候我们开玩笑说人有时候会累，机器人是不会累的。但机器人不会累，还有一个先决条件就是一定要有电池。不过先谈，我很好奇，有很多机器人去参加这场比赛吗？总共有20组，然后来自北京、上海啊、广州这些地方。然后刚才有讲到就是电池的问题，对，他们其实就是像人类一样，就是人类跑马拉松会有那个补水站，所以他们也有那种休息站可以让他们换电池，或者是说可以看到一些画面是说他们需要散热，因为机器就是一直在太阳下运作，会过热，会可能会影响到它的运作，所以我有看到就是有工作人员会喷我不太确定那是什么化学原料的工具，但是就是会让他的膝盖可以散热，
就是很像那种就是大家肌肉酸痛会喷的那种喷剂，让它散热，然后这是一个蛮特别的画面。然后同时也有那种比较小型的机器人哦。大概就是到我们小腿的这个高度，比较，然后因为它也是需要工作人员陪同，然后他们的网络上就有很多直播，就会说，好像是带着小朋友在跑那个亲子马拉松的感觉，非常可爱哦。所以有一些是人跟着跑，有一些是机器人自己就可以跑就对了，就是被控制在规划的赛道里头，就不会跑到别的地方去，都还蛮顺的这样跑，是吗？其实基本上每一组都会有工作人员陪同，那只是说工作人员可以参与到什么样的程度，因为像有一些机器人它自主性可能比较高，它可能只要一些遥控它可以自己跑完，但是有一些机器人还是看起来有一点不稳，所以它其实有一些机器人的脖子后面有挂一个绳子，就是以防它快要倒的时候人类可以去把它拉一把。所以其实我觉得这场比赛机器人的自主性有非常大的程度的不一样，所以其实第一名那一只非常的厉害，因为基本上它好像没有什么拉绳，然后也是透过操控的方式跑完这场比赛。大家很好奇是哪一家制造研发的，我想应该会成为媒体追逐的焦点，因为第一名不管是人跑或是机器人跑，都会去访问一下他的感受。它是一家叫做北京人形机器人创新中心。然后他们研发的这个机器人就叫天宫 Ultra， 然后其实再查一下他们的背景资料，发现它其实算是就是国家队一部分，就是国家也有投入一些资金，然后来帮助这样子。表示说在这个部分的研发有民间跟国家一起合作。那刚才透过怡璇的告诉我们，这个半马就大概是21公里多，但是还要不时的有一个充电站嘛才有办法继续往前。可见就是说一次要跑21公里可能还没有办法。所以我们知道中国大陆的这个电池的研发很厉害的但这个部分的话也许他们会有突破也说不定。那这些机器人有没有像我们人一样，有时候跑到后来有些人不小心跌倒的状况，有这种情形吗？有一些是在起跑线前，可能就是他连出发都没办法，就倒在那。但不过有一只还蛮特别，就是我们一开始以为他可能就是直接弃赛了，因为他就是在那个起跑线前躺了很久，但他突然又站回来，然后开始跑。就是其实可能我们要给他们多一点耐心跟时间。那当然也有一些是可能离起跑线大概80公尺左右的地方，他可能就直接倒地不起，那这样就可能没有办法完成这场比赛。对，想象一下，对照我们人类，其实都有点像，有一些就弃赛了，他就半途而废了，有些呢再爬起来继续往前那机器人爬起来，它当然它的所有的这个组装各方面的这个性能都要非常好，才有办法往前。这个就看到在设计机器人的时候，有些可能还不是非常的完美，还要再突破，有些就非常棒。那跑第一名的，刚刚忘了问怡璇，他跑多快啊？速度多快啊？他2小时40分42秒完赛。好，那一般来讲的话，大概也是会在3个小时之内完成吧。如果我们有跑过这个马拉松的话，半程大概也都会在3个小时之内完成。那他跑2小时40分左右，2小时40分左右。哇，跟人跑的速度差不多。对，其实当时在那个接近终点线的时候，也有一些人类的选手，就是也刚好要跑过终点线，但是他们可能比较没有在意成绩，他们就是还停下来留下来拍那个机器人冲过那个终点线那一刻。就是特别嘛，就是不一样嘛。我们人跑这个马拉松，在台湾真的这几年大家还蛮喜欢跑的就会参加这种竞赛，比较其实稀松平常。但是看到机器人真的很不一样，大家很想捕捉这样子的一个历史的画面毕竟还是第一场，不过只有20组，而且不只有来自北京的这个参赛的机器人选手，还有来自其他城市的。那或许未来可以来看，在其他的地方，中国大陆会不会也是呢更多的场次的比赛？不过像这样的比赛对中国大陆来说，也许呢会是一个第一次的尝试吧。当然我刚刚提到这个电池的部分的话，
我是感到好奇，所以它的续航力可能还要再加强。这个研发单位有看到这个问题吗？或者他们怎么样说他们自己未来要怎么突破呢？一璇。对，他们的 CEO 就是会后有受访，那他们就是有提到说，他们觉得中途要更换的蛮多次电池，所以他们觉得续航能力的部分，他们可能会再做精进。那同时，他们也觉得就是机器人可以在运动控制能力，或者说上半身的操作能力有更在加强部分，然后让机器人可以真的到生活上啊，帮助人们解决一些生活上的问题，这样子。好，机器人可以帮人类代劳的事情会越来越多。刚提到餐厅有送餐，然后现在他们也可以运动。那未来在更细腻的一些设计的话，是不是可以做到，比如说看护长者的照护，或是需要照护的人，这也可以。但是呢，又很残酷的，就是说，机器人跟我们人来比赛，他们代劳是好，但是取代我们的工作，就有点让一些人感到焦虑不安。这也是大家在看这个问题的另外一个角度。好，在这边我补充一些数据，让大家了解。谈到机器人可以跑马拉松，其实在过去我的节目当中有请一些台湾的学者来看所谓中国制造2025。那我在今天我们谈这个议题的时候，我再去看相关的数据的一个显示就是这是一个2015年当时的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克强提出的。那现在呢有个报道告诉我们，就是南华早报在2024年4月的时候，他们的报道说，中国制造2025超过86%的目标已经完成。那也值得关注的是，美国国务卿卢比欧，他在去年，就是他是联邦参议员的时候，他有发布一份报告说，中国在电动车、能源跟发电、造船、高铁4大产业已经在全球占有领先地位，在航空、航天、生物科技、先进材料、机器人跟工具机、半导体5大产业取得相当实质的进展，接近目标。好，如果对照这个来看中国大陆跟美国之间的经贸方面的较劲呢，我想这也提供我们另外一个角度参考。好，有趣的机器人跑马拉松在北京是全球第1场吸引光只是中国大陆媒体，我们台媒还有外媒都非常关注。非常谢谢怡璇带给我们当天你在北京采访，非常有意思。好，那等一下还有点时间，我们要来谈中国大陆的北方最近有极大风。什么叫极大风？跟台湾的台风究竟有什么样的不同呢？我们等一下再请怡璇来告诉我们。不只有新闻，还有您想知道的两岸时事，都在《两岸 ING》节目。阳光就是阳光，扇了我的翅膀。阳光就是阳光，人民自由飞翔。阳光就是阳光，世界在我肩膀。阳光是你，是我生命的翅膀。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听众朋友继续收听的节目《两岸居》，节目持续连线人在北京的中央社记者谢怡璇。那接下来要关心的是，我们提到台湾呢，因为是位在这个地震带地扭翻身啦，也算家常便饭。那在去年有一场04、03地震，累计呢有上千个余震。那在今年，其实在1月21号还有地震，后续的余震也是相当的多，这是地震。那谈到另外一个天灾，就是台风，夏天通常都会有。那这几年专家观察，因为全球暖化，像秋天还是会有台风，这个情况越来越频繁了。回顾一下去年台湾有4个台风来侵袭我们，那风强雨骤，严重的时候呢，在台湾是可以停班停课的。不过谈到这个极大风这是怡璇呢，最近呢有观察到中国大陆他们有发这个预警我感到好奇。当然中国大陆气象单位掌握行经的路径呢，也会先预告相信是严阵以待你观察他们的预告，有些大众交通工具
可能会停驶，告诉我们这个极大风是跟台湾的台风很像吗？是这样子吗？我个人感受会觉得风有点大，但是还没有到台风的程度，但不排除是因为我所在的地方是在市中心，所以附近有比较多高楼大厦。那其实在他们的气象台在礼拜5的时候就说这个周末可能会有这个大风来袭。那他们其实有发布一个叫做橙色预警，他们的大风的预警程度其实有分为4个等级，就是红色、橙色、黄色、蓝色。红色是最严重的，所以橙色是第2严重的。所以其实大家都非常紧张，这次的风到底会有多大？所以其实在周末之前呢，就有一些比如说故宫啊，然后或者是一些天坛公园这附近的北京的一些公园，其实他们都说那我们就关闭，不要让游客来这边玩。然后也有一些比如说像是加油站是在大风预警当天，就是说那我们就先暂停加油，但不过还是会让一些比如说像是救护车啊、警车这些需要有任务在身的一些公务车可以去加油。所以当天我自己其实有到北京，就是有到屋子外走一走，感觉一下其实风还是挺大的哦。对，可是台风在我们台湾，像我们记者有时候就会 po 一些画面，就是哇强到几级风啊，台湾就有一个规定啊，比如说平均风力7级以上呢，或阵风可以达到10级以上呢，就可以发布停止上班上课，就是地方政府来决定，或跟中央之间有个沟通。但是他们会发这个可能就基于安全的考量，有些地方就暂时没有开放可以去参观。像这样的话，民众会显得有点紧张吗？比如说要备妥所谓的民生物资吗？有这么严重吗？对，其实在大风预警是发布，就是在说礼拜6、礼拜日会有大风来袭。那礼拜5晚上的时候，其实有一些超市的东西都被抢购一空，因为大家都很紧张。然后我隔天就是礼拜6的早上，大风来袭的时候，我有去超市看了一下，就是物资是基本上是齐全的。然后也有一些民众其实也有来逛超市。所以其实风是有点大，就是你走在路上的时候遇到风，你可能要停一下，但是一阵一阵阵风过的时候，你其实还是可以走路啊，或者是骑脚踏车，只不过就是会有一点危险。但是他们对于这个还是拉高了这个安全的保护了哈。可是听你这样讲，有些民众还是觉得能买就先买嘛，这是一种储备嘛的心态，所以会看到还是有些人会去抢购一些物资啦。像台风天，台湾也会啊，对不对？台风警报一发布，很多架上的东西就被一扫而空。不过台湾的台风就1年就几次啦，但中国大陆不晓得像这种极大风会不会是一种会常见吗？你是第一次遇到吗？因为你第一次驻点北京是遇到像这种，我也是第一次遇到。但我突然想到，跟台湾有一点不太一样的地方是，就是台湾台风是有时候会有一些大雨嘛，对，所以会更狼狈一点。但是北京基本上他们那个大风没有雨，所以其实你还是可以在外面活动，你不用撑伞什么的。但就是你会感受到一些阻力，但至少没有下雨让你这么狼狈。对，怡璇说得好，真的很狼狈，有时候连伞都没办法撑了，又下雨哈。但是风就是小心会不会有一些掉落物了哈，就是要特别小心啦。我觉得这还比较重要。真的风有时候很大，像在台湾，比如说高架上的车辆啦，或是捷运啦，可能就会停驶，或高铁啦，在台湾是这样，都是为了安全的防范嘛。所以这是在北京，在现在是春天的时候，也会有这个刮起大风。谢谢怡璇来分享中国大陆一些天气呢，跟台湾比较不一样，会刮起大风。好，我们在今天呢，针对中国大陆领导人习近平在日前访问东南亚，那么我们可以来关注会不会带动美中新的经贸的布局，甚至我们说是一种对立的格局呢。另外提到两岸生活还有休闲运动的对照，那么从他们因应狂风还有机器人跑马拉松比赛那有意思的竞技来观察。非常谢谢我们中央社驻北京记者谢怡璇今天带给我们这些焦点议题的第一手采访观察。谢谢怡璇，谢谢丽姐姐，谢谢听众。好，以上就是今天两岸局节目，非常感谢听众朋友您的收听，华丽姐祝福您，我们下次同时间空中再会。